我们同样的东西啊，比如说我举一些例子，我们之前曾经做过的，当然也是重点回顾一下。一逻辑，逻辑里面在 Python 里面呢，我们是这样写，比如说我今天 input 一个什么年龄，给一个 age 的变数，先存放。那我要判断什么？假设最简单一重逻辑，比如说他成年，他有是不是未成年？就我想要知道他是不是未成年，错或就是未成年才显示，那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去？假设同样的东西在 VBA 里面怎么去撰写这个程式啊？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如果两重的话，那怎么做？多重的话呢，怎么做？你会发现啊，其实啊，在这个蛮多地方，他们写作的方法都差不多一样的。那只是说呢，你要注意一下那个像标点，有些像标点符号，或者是说一个头尾的一个关联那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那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做开发环境。当然，在 Python，我们在 Python 的开发环境上面花了蛮多时间的。不过呢，在 VBA 里面基本上你不用去管太多开发的问题。比如说，你希望做程式开发的话其实非常简单，你只要记得呢把那个任何 Excel 版本。不过特别注意哦，可能2007跟2010放的位置还是有点不太一样哦。如果你现在用的版本，我们这边用的版本是2007那它的位置记得是在其他命令里面的那个常用这个地方，记得把这个什么在功能区显示开发人员索引标签你把它打开就可以了。那如果说你今天是2010的话它的位置大概是有个什么制定功能区啦，那你点进去。在右手边会有个开发人员标，其实也是一样，开发员把这个开发人员标签打勾，按确定之后那就会看到这个开发人员标签。实际上呢，如果你要开发 VBA 的话，其实只要把这个打开，基本上你就会拥有这个 VBA 的开发环境了。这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在 Python 里面会有那个什么 UTF-8、Unicode 跟那个就是 CP950 的问题。但是呢，在 VBA 里面完全没有这个问题，完全相容的哈、哦。乱码这件事情在 VBA 里面呢，应该是找不到的啦。那这个当然是太幸福了，所以你乱码这件事情可以先跳过了哈、哦。再来的话呢，你有些程式假如不会写的话，其实VBA 还有个特色，就是呢，程式不会写可以用录制的。那当然呢，如果你录下来程式，实际上就是说它帮你撰写程式，写出来。不过你写出来之后，假如你要执行也 OK 啦。但是如果你要修改，可不可以？也可以。它实际上就是帮你写出 VBA 的程式。所以其实很多地方像 VBA 在做一些动作的时候，即便你不知道怎么写，没关系，你可以把那个部分程式录下来。录下来之后呢，再针对你需要修改的地方去做，比如增加一个变数。比如说你要下载的网页是有1到48页、1到49页，那你可以怎么样去修改那个变数，其实就可以达到你要的这个目的了。所以有时候下载网页简单的反而用 VBA 来做，真的超简单，按下去叭叭叭叭叭，它全部都帮你把网页上面看到的东西全部都下载下来了，不用做什么，而且呢自动都在 Excel 里面，你也什么事都不用做那当然这是 VBA 的优点啦我想。优点，那它的缺点可能有几项我觉得第一个，它是商用软体。那所谓商用软体呢，就是它要付钱。所以那个 那个 Microsoft 所以有人戏称它 MS 搭了啦就是反正你就要花钱。而且呢，台湾每年付给那个就是微软的授权金那个金额真的非常吓人。超过100亿的啦，OK，一家公司可以拿台湾这么多的授权金，那当然台湾也政府也希望说推动的是，比如说那个什么自由软体啦，像很多 Open Office 不用钱，Libre Office 也不用钱，而且功能非常完善，可是推了很久还是推不动，最后大家还是习惯用，所以有时候习惯是很难改的啦，那当然这东西没有办法一朝一夕。去改变它，这个没办法的事情。可是呢，商用软体有商用软体的优点，为什么？因为它不是自由软体，它已经拿了你的钱，所以它会帮你尽量的把所有的可能你发生的问题，通通帮你解决。
而且每一个改版，每一个改版也当然有新的功能加进来，所以呢，在微软这个 VBA 其实它出现的时间也相当的久了，甚至是超过，我记得我至少使用它超过20年了。这个东西其实相对起来了，稳定性各方面应该已经没什么问题了。反正你只要遇到的状况哦，几乎都有人遇到，而且应该已经都解决掉了，所以基本上它也没有什么可以，它用就是使用性上面也没什么问题。但是，所以第一个缺点呢，我觉得它商用要付钱，不过使用者付费啦，这个当然也合理哈，只是付的钱感觉上似乎是多了一点点哈。那再来第二个缺点就是说，它不能离开 Excel， 离开 Excel 之后，它什么都没办法做。因为它是，叫什么，VBA， 这个 A 指的是 application 指的就 Excel， 也就是它只能够在 Excel 里面做开发，好、哦、啊，这些语言呢，其实基本上哦，基本的语法也是 VB 啦，以前那个 Visual Basic 的东西啦，啊，所以如果你要写视窗的话，那我就建议你用 VB 就好了，不要用 VBA。那如果你要写网页的话，那你就 ASP 啦，不过现在没有人用 ASP， 那 ASP.NET。多一个 VB 也有一个 .NET， 那 .NET 的话呢，基本上语法又跟以前 VB 稍有不同，不过我觉得也八成相似啦，所以用来用去大概就差不多。所以基本上它有几个缺点哦，我刚刚提的这些啦，当然还有可能有更多，只是这个我想比较大的哦，我觉得这些状况我跟各位说明啊。接下来的话，第一个请各位先把开发员叫出来，第二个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哈、哦、撰写什么呢？撰写跟那个我们之前写过的程式，比如说像 Python 里面去判断一重两重多，主要是这个啦，两重或多重，一重其实好像感觉跟两重差不多，那还有多重的部分呢，这个地方该怎么撰写，那基本上呢一样会有个 input， 一样会有个 output， 比如说我今天输入，那在 VBA 里面它你可以用什么，这边用 input 啦，不过在VBA 里面你可以借由那个一个叫 input box， 这边有个 input box， 那输出的话呢，在那个Python 是用 print 啦，不过我们这边可以用 message box， 不过特别是要 Excel 里面不是只有 input box 或 message box， 你甚至你可以怎么样，直接在 Excel 里面做输入，它里面两边是可以互相相通的，OK， 那这个地方当然我想我们先请各位先试试看哦，那里面比如说这边当然 input， 请输入年龄60的话，应该是壮年 ，OK 好，对，它会显示壮年，好、哦、啊，当然这边一次性的跑完就没有了啊，请各位先把那个这个开发环境稍微打开啊，稍微了解一下 Excel， 我想大部分同学都会啊，待会我们来看一下程式的撰写流程哦。